进去。等我陷阱之王暴暴龙布置好陷阱，你们就完蛋了。小七，暴暴龙应该没事吧？他中陷阱了，快救龙！暴暴龙，你不要洗了！虽然你平时老是和我作对，还经常做坏事，但我知道你内心是善良的。奶龙这么了解我，我居然想害他！我真……该死啊！不行，我绝对不会让你洗。我活了，我又醒了，我活了，我又醒了，我活了，我又醒了，我又醒了，我又醒了，求求你让我醒吧。奶龙，今天这场决斗不是我死就是你活。Nice. 奶龙，你听我说，声音越小，气场越大。你生在辣椒里了！暴暴龙，你要小声一点，不然好没气势哦。到底，好，到底。你看你现在一点气势都没有，怎么和我打哦？你听我说，咕哩咕哩，叽叽呱呱，巴拉巴拉，噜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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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呱啦！啊！哟！巴拉巴拉！不打了，我想回家。你怎么还？我还是没学会呀，求求你放过我吧。对对对，现在有点气势了，但是还差一点点哦。我跟你说，要先这样，再那样，叽里呱啦，噜噜噜噜，巴拉巴拉。说，烧鸡是不是你偷吃的？快说！好家伙，居然还敢冤枉奶龙！你也不看看奶龙都瘦成什么样子了，怎么可能偷吃？不是奶龙，那你是想冤枉我了？好啊好啊，不说话了是吧？硬的不行，那就给你来点软的。这么努力，你就招了吧。招了招，再使点劲，使点劲，再使点劲。好嘞。爆炸喽！如何做一只有魅力的龙？我要开始换发型，减重。对不起啊，这次假期我一定要赢。嘻嘻，嘻嘻。Eight hours later。都几点了？不是说好这一次一定要赢吗？哎呀，明天，明天一定赢。我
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奶龙，这一辈子太短了。是啊，我们一下子就长大了。我是说我们的辈子太短了，脚都被冻僵。冻僵了。哼，那我帮你暖暖吧。啊，你不要动手动脚啊。嘿嘿，谁叫你不穿棉裤啊？你不也没穿吗？对呀，我没穿，整天好吃好喝养起来的肚肚可不是盖的。唉，肉到泳池方恨少。